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段妈妈牛肉冠名播出的《寻情记》，记录普通人的情感传奇。欢迎拨打辅仁阿胶寻情热线0731-848-0210，我是主持人王燕，欢迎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加入《寻记》的微信群。11月13号，在长沙音乐厅举办了一场钢琴音乐独奏会，演奏者是22岁的湘潭妹子沈诗哲，她是李云迪的师妹，15岁便出国学习钢琴。可就是这样一个在舞台上大放光彩的钢琴家，他的父母在20年前便下岗失业，依靠街边摆摊维持生计，甚至直到现在仍然蜗居在湘潭一间32平米的廉租房内。从寒门少女到钢琴家，这个女孩到底经历了什么？她又是如何从廉租房走到音乐厅的？沈诗哲及精湛的成绩，2016年10月13号，在长沙音乐厅举办了一场钢琴音乐独奏会，音乐厅座无虚席，在万众瞩目下，一位身材高挑、气质高贵的女孩走上舞台，她就是今晚的演奏者，22岁的湘潭妹子，被称为钢琴天才少女的沈诗哲。沈诗哲现在是德国汉诺威音乐学院的学生，却已经是国际音乐界日渐成名的90后钢琴家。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在舞台上光芒四射、骄傲的如同公主般的天才少女，却出身贫寒，父母亲早在20年前便下岗失业，全家至今仍居住在廉租房内。既然如此，沈诗哲是如何走上钢琴家这条道路，又是如何从湖南湘潭走到德国汉诺威，从廉租房走进音乐厅呢？这房子有多大呀？31个平方，毛就是像干单几间，2室1厅，菊房才是好样。在音乐会前一个星期，我们在湘潭菊花堂廉租公寓内见到了沈诗哲的母亲唐红娟，走入这个90后钢琴家的艺术人生。就是这些家具什么的，都是当时搬进来的时候做的。当时来的，这也不够东西，换的一些，别个说过拉屎柜不要这了，我再换的等一些进。就是当时做这个柜子的时候，人做柜子说这柜子款式太老了，现在家里面都没得做这种。不在这些柜子的都跟我说，我买了这电视机来调，我拿不适应，过得适应一些。就是买那种长条的，像家咱们家里就放不下。是的，这间月租40元、使用面积32个平米的廉租房，就是一家三口的生活空间。尽管女儿是国际舞台上备受瞩目的钢琴家，但唐红娟至今仍蜗居在这简陋的廉租房内。家里面的行李箱就有一个、两个，然后外面还有那么大的一个。这行李箱都是给女儿的。家里面是拿着搁着上面个两个石头，每次到代管就是整着一只大行李箱，一只小行李箱，拿着是老好难的，那是。那了为什么也没丢掉啊？可以省东西噻。可以放东西是吧？整理箱一样噻。像整理箱一样用的。放点东西噻。在狭小逼仄的廉租房内，连转身都十分困难。款式陈旧的壁柜、堆积成山的置物盒，都透露出空间的窘迫。可令人不解的是，在卧室里竟然堆积着数个巨大的行李箱。我看到就是搁这便利，搁这行李箱只花了160块钱，所以就买着换了个备用，怕它没到时候关上。平时买好要400多。平时买要400多，它现在是什么？搞活动啊？搞活动，都是不管那是满200干100。对于20年前就下岗失业的唐红娟来说，精打细算的过日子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赶上商家打折，她便习惯性的囤货，一分钱掰作两半花，旧鞋盒都变成了衣柜。原本就不大的房子，因为舍不得丢弃的旧物而变得更为拥挤。与此相比，在女儿沈诗哲房内的钢琴
就显得有些格格不入。钢琴也是整个家里面最大件的家具吧？我看。对对对，那是的。哦，这个钢琴就快跟女儿的个床一样大了。这个正好只能够放了一个床也不紧啊，也放到板凳还要挤着放个这琴凳。哦，琴凳还得挤着放，平时就放在底下。要用的时候才把它拖出来。要用的时候再拖出来了。这女儿，这就等于说这一个小隔间就是女儿的一个空间。对对对，好是她的这些东西。那女儿衣服呢？就放这柜子里面。和一般同龄女孩的房间不同，沈诗哲的房间没有太多花哨的装饰，唯一令人瞩目的就是几乎和床一样大小，占据了房间一半空间的这架钢琴。这是整个家里面最贵的。各大房间的是八千多。最耀眼的就是这个钢琴和这些奖杯了。奖杯是，这是在国内的这些奖杯，国外他好像带到来这奖的是。一种纸嘞，就是。对于至今仍蜗居在廉租房里的唐红娟来说，摆放在钢琴上数座精致的奖杯最为珍贵的存在。但这架16年前购买的价值8000元的钢琴，却是整个家中最为昂贵的物件。尽管10多年过去了，但在唐红娟悉心的保管下，这架钢琴依旧崭新夺目。接近买的钢琴。那个时候家里面每个月能有多少收入？不稳定。那是学过工的。学过工能，我爱人他那里要不稳定嘛的，那个打点零工。多点零工啊，那接点钱啊。这8000块钱用了多久才还上？每个月还定吧，看看啊，2年半吧。2年。才把这8000块钱还上。是的。唐红娟说，当初全家2年的积蓄只能购买琴行中最为便宜的一架钢琴，然而就是这架钢琴却改变了女儿沈诗哲的命运，也改变了一家人的生活。而学琴之前，您跟爱人接触过这种艺术啊音乐这方面的东西？我们没有啊，我跟他妈妈都没有。我那时就是想念着学舞蹈。我因为我想学舞蹈，只要一双舞鞋，屋里反正也没得什么生活来源的噻。我就想念着，修武汉就不要没得别的负担噻。沈成清和唐红娟在女儿学琴之前完全没有接触过音乐，艺术对这两个普普通通的工人来说是太过于遥远的存在。当初他们只是希望女儿能和其他孩子一样有一门特长，甚至当初钢琴根本不是夫妻俩的第一选择。工作了的话，我们还是那个找一些零工啊，找一些这些东西做啊，做那个小买卖吧。做那个臭豆腐啊，买那个什么粉啊，瓜凉粉啊，这些小吃的。我也做过保安。然后后面就是到现在的这家公司，做那个负责维修方面这一块吧。像妈妈现在学个工的，就带新儿子在屋里，一直没做过个事。跟别个做整理啊，也是头一次做整理了。20年前，沈成清和唐红娟就双双下岗失业，全家根本没有稳定的经济来源。然而，他们的女儿沈诗哲却在15岁时便出国学习音乐，直至今日。从开始根本没打算学习钢琴，到成为一名钢琴家，这对至今租住在廉租房里的夫妻是如何做到的？这20年来，他们到底经历了什么？给女儿回来准备了什么东西吗？我就放冰冻室里面了。就锅里边，你们那些菜，别和是准备做的这些。就是特别女儿在国外吃不到，就是特别准备的。还有什么豆蔻子啊？这是那个什么？猪脚吧，猪脚，还有面，屋里还有就小面辣油，还有香的。这就是专门给他准备的。专门给他弄个的。音乐会前3天，远在德国的沈诗哲就要回国，为了迎接女儿到来，唐红娟早早就开始准备。满满一冰箱的菜几乎花去了夫妻俩半个月的伙食费，想到就要见到女儿，唐红娟脸上是抑制不住的兴奋。新衣服是吧，漂漂亮亮的去迎接女儿回来。等好明天就看一起去结婚，一起去接她。有没有想到就见了女儿第一句话要跟她说什么？
我觉得你确实也是个头辛苦的，买石头走番茄走石头个真的噻，一个人在外面啊还是孤孤单单。提到远在国外的女儿，汤红娟红了眼眶，这是她今年第一次见到女儿。住在廉租房里的母亲和备受瞩目的钢琴家女儿，他们的见面又会是什么样呢？早早在机场等待的唐红娟神情忐忑，此时在机场已经聚集大量闻讯赶来的媒体记者，所有人都在等待沈诗哲的到来。见到久未见面的父母，沈诗哲却显得有些拘谨。客套的拥抱过后，他便迅速投入到媒体的采访中。母亲唐红娟被冷落在一边，脸上却写满了骄傲。这也是我非常期待的一个音乐会。我虽然在世界上很多音乐厅都弹过很多音乐会，但是在离自己家乡最近的地方弹音乐会是让我最期待的，因为感觉很温暖。谢谢。想对我们湖南的老乡说点什么呢？谢谢大家的支持，很期待在音乐厅看到你们。在媒体面前的沈诗哲举止得体，气质优雅，脸上始终保持着标准的微笑。与落落大方的女儿相比，一旁的唐红娟却显得有些不知所措。阿姨，看了这么多媒体来采访女儿，是不是心里面特别骄傲？现在心里什么感觉？我好激动的，觉得很，歌词听，过几年的过辛苦啊，过多年辛苦，我觉得很值得。能够要给我们增加，我还是蛮心里还是蛮开心的。此时的唐红娟有些心不在焉，视线一直聚焦在穿着单薄的女儿身上。等到其中一家媒体采访结束，她便见缝插针凑到了女儿身边。哎呀，哇，真的你不是那个，把你停下去，好吧，把你停下去，再看。好辛苦的，反正你的，就跑这去了，去的他都跑这去了，好吧。两个人肯定是那么的。比德国也多了，你看。哎呀，哇，真的你不是那个。德国现在都零下几度，然后他们跟我说湖南降温，那我就特地穿着这个回来。但是回来我就觉得，我就觉得好热，回来是觉得热呀。对。长沙的冬天阴雨绵绵，周围的人都穿着臃肿，然而沈诗哲却身穿斗篷，露出手臂，这身打扮让母亲唐红娟有些担心。可无论唐红娟如何劝说，沈诗哲都固执的不愿穿上母亲递来的衣服，神情中带着小小的不耐烦，这让唐红娟讪讪的退了回来。是啊，他还要在长沙是吗？是，那我们先回去嘛。那回家女儿不能跟你吃晚饭了。那他没得事的，我们那你准备的那一冰箱菜怎么办呀？因为我晓得他那个还有时间了。我看你手里就一直抱着女儿这件衣服。没得，反正呢，没得衣服还记得给他，还是要给他。对，没得。不能让他像由着小姑娘自己的性子就穿的少是吧？只要漂亮。是的，俺敲灯了嘛，我就。得知女儿接下来还有活动安排，不能跟他们一起回家，满心期待的唐红娟有些失落。然而她却仍惦记着要让女儿穿上外套。唐红娟小心跟在女儿身后，一次又一次固执地将衣服披在女儿身上。洋派十足的女儿和朴素醇厚的母亲，
他们之间有着太大的差异和距离。沈诗哲是如何走出廉租房，成为扬名海外的钢琴家？他成长的这20年，唐红娟又到底经历了什么？22岁的沈诗哲无疑是人群中最为独特的存在，常年受到高雅艺术的熏陶，让他在人前有着一股不食人间烟火的气质。多年留学海外的经历更是让他显得洋派十足，而母亲唐红娟和父亲沈晨清却至今蜗居在廉租房，每逢超市打折就会大抢购，让人很难想象这一对毫无艺术背景的普通下岗工人夫妻究竟是如何把女儿培养成钢琴家的。这20年来，他们到底经历了什么？第二天，寻情记者再次来到唐红娟家。就在我们敲门的时候，原本悠扬的琴声却突然中断。我是看着一个人影就一下子过去了，就踏进去，死的死的。我在屋里，他在屋里都是穿睡衣是吧？对，在屋里穿过睡衣的。哦，穿这个睡衣啊，在屋里穿睡衣，他是举形象的。就换好了。本来穿的睡衣不是挺好的吗？在家里舒舒服服的。就只是在爸妈面前穿睡衣。原来正在练琴的沈诗哲听到敲门声，穿着睡衣的他便马上冲回房间换衣服。女儿的这一举动让母亲唐红娟很是不解，在她看来这根本就是一件小事。我知道是谁来，但是我就看到他开门了，就是不管是亲戚朋友也好，都不愿意就是穿着睡衣来门口看。对，从小就是这样。去了就知道了吗？到穿完以后在十块钱就举行。在屋里，在小学，在副中还没得给我们落不落。对于注意形象的沈诗哲来说，时刻保持优雅却是天大的事情。明显精心装扮一番的他，准备开始继续练琴。在沈诗哲坐在钢琴前，这个22岁的年轻女孩便散发出一股无法抗拒的光芒。动人的旋律从她的指尖倾泻而出，时而慷慨激昂，时而舒缓轻柔，凭着琴弦和音律感染着所有人。一旁的唐红娟静静地坐在女儿身边，极为专注地倾听女儿的琴声。和沈诗哲练习的古典钢琴曲深奥复杂，唐红娟能够理解这高雅艺术吗？阿姨现在会弹吗？我不会弹，我会听。不会弹，但是会听。会听。就是女儿一弹，你就知道，哎，这是个什么曲子。对，她会，比如说什么《浏阳河》啊，她会。弹在国外的，要看妈妈听得出来，听得出来不？这是李斯特的钟吧？李斯特的钟。李斯特的钟是吧？再换一个。唐红娟有些得意，对于一个毫无任何音乐背景的下岗女工，竟然能凭着一小节音律便准确无误地指出曲目，甚至对于古典音乐大师也如数家珍。这些音乐家能说出几个人的名字来？音乐家吧，肖邦、李斯特、波海、霍洛维兹，还有舒曼，还有什么？还有贝多芬，还有哈登，还有莫扎特，还有反正，哎呦，阿姨能数出来这么多呀？还有嘞，还有，就是现在一时紧张想不起来了，其实自己知道的比这还多。那我确实是的，他那里好多弹那个曲，弹那个哪个，我晓得有些。你最喜欢的曲子是什么曲子？我喜欢听李斯特的呀，肖邦的。
那李斯特和肖邦的跟其他的有什么音乐上的区别你分得出吗？李斯特是跟李斯特肖邦的是这些诺曼派的噻。哦，我女儿是和他弹诺曼派的蛮有激情的，诺曼的。唐红娟滔滔不绝地细数自己熟知的音乐大师，声称自己最喜欢古典音乐中浪漫派的曲目。他说这源于十几年日复一日的陪练生活。他三岁开始学电子琴，那时候每天都要练吗？每天练。那时候幼儿园的时候呢，就是练一个小时的。后边到小学的时候呢，我就每天两到两三个钟的。就是幼儿园三岁的孩子，他那个时候可能才跟电子琴差不多一样高吧。啊，是的。那他就每天就要在电子琴前面练一个小时啊？练个小时，那我，我压着他练呢。他弹一个钟的，我就背一个钟的；弹三个钟的，我就背三个钟的。唐红娟说，女儿沈诗哲三岁开始学习电子琴，每天练习一个小时；六岁开始正式学习钢琴，每天练习三个小时，一直到女儿十五岁出国学习，十二年的时间，她每一天都陪伴左右。从小人们都说你是天才少女。我其实并不觉得自己是什么天才少女，因为我觉得我真的是苦练出来的，天赋一定是有，但称不上天才。我觉得，哦，哎，可以把它张得很开。哎，你这个食指能张这么开？哎，我哎，我们这样子啊。天哪，对，这我是能张得最开了。哦，确实是。对，一部分天赋，一部分练出来的。哦，对，因为要练很多那种。很大的那种八九十度的那些曲子。对于沈诗哲来说，整个童年的记忆都是练习钢琴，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他说自己根本不是天才，而是在母亲严厉要求下的苦学者。妈妈一巴掌打在我的手臂上，立刻出现了五个手指印，比复印机还快，痛得我不得了。妈妈还吼道说不准哭，快弹。对，我只好忍气吞声地弹着。你说我节日快乐吗？我恨死妈妈了。这是你不知道几几年，2003年的时候的日记。好，我看的这日记啊，好像都是妈妈又扇了我两个耳光，还没把我的睡意赶跑。妈妈又打了我的嘴巴。妈妈今天我的一个音节弹错了。妈妈又给了我一个耳光。漂对。练琴偷懒是一巴掌，弹错了还是一巴掌。在沈诗哲的日记中，除了对枯燥练琴生活的记录，就是唐红娟的巴掌教育。但这样的辛苦没有白费，六岁的沈诗哲表现出过人的天赋和超乎年纪的技艺，在各大钢琴比赛中频频获奖，八岁就拿到了钢琴十级证书。就是个小学毕业嘞，就跟做专业的了，我就没事干，没到初中到高中那个，就只要他反正往专业各方面来走。那个时候也蛮艰难，就是说碰到个是路费都要走。你像自己一些亲戚啊，就说，你们学什么那个学什么，考什么武汉音乐学院呢、啊？你家里面是这么一个情况，就是你们不要去考啊，你就是正常这个文化方面啊，就这么说，那您当时怎么想的？这个方面我们一点都没有犹豫。从兴趣爱好到专业学习，也许对一般家庭来说根本不是问题，但对于下岗多年的唐红娟来说，这样的选择意味着背负更为沉重的经济负担。然而唐红娟却没有犹豫，和丈夫沈成清陪着女儿前往武汉。到几个月拜托我只是看一会儿，跟别个做整顶工啊，后边就到个附近看一会儿，我觉得还是做个生意啊，小生意啊。在那边做草根子啊，买点个小吃捞的烧啊。也是人生地不熟是吧，那么就只能做这些，再一个是也还要照顾小孩啊。那一个月也就是一两千块钱？不到。那时我就不愿意放假，一放假这些生意就没得噻，学校没得学生在那里的，我们要放假的时候还要回到湘潭来噻。做过保姆，做过钟点工，
最后，唐红娟和沈澄清在武汉音乐学院附中门口摆起了小摊，卖起了臭干子。女儿在武汉读了四年，他们就陪了四年，直到一份招生简章打破了这个家庭的安稳。直到现在，唐红娟还保留着这份来自英国皇家音乐学院天才学校的招生简章。看到这个新闻，再去考虑这个英国皇家音乐学院国里招收好多岁到好多岁的天才儿童，都是喊他们英国皇家音乐学院的天才学校招生。我看到的那一秒，我就决定我要去考，就是想去考，然后去努力，因为没有拿到奖学金，我肯定不会去嘛。所以，而且如果没拿到全奖，我也不会去。根本没想过，那女儿我只是能够到武汉音乐学院，我就很不错的。哎呀，我就要得。英国皇家音乐学院是一所有着悠久历史的世界著名音乐学院，是众多音乐学子为之向往的圣地。每年的学费和生活费高达2万英镑，折合人民币将近20万。即便女儿考取了全额奖学金，剩余的费用依旧让夫妻俩无力承担。当时几乎所有人都劝唐红娟放弃，然而唐红娟却做出了一个让所有人都无法理解的决定。那个时候其实去之前还不知道女儿能不能嗯，是的，这个通知是要我们去到英国面试。原来当时是要15万嘛，签证要15万嘛，所以我们当时决定的话就是什么呢？我们当时就是在武汉借的，我们就跟他说，我们回去就把我的房子卖了，卖了以后，我们回过头来，再还给你们，所以回来就把房子卖了，就是说砸锅卖铁，都要赔偿。50岁了，把自己的房子卖了。当时家中的全部积蓄只有不到10000块钱，于是年过50的唐红娟和沈澄清卖掉夫妻俩唯一的一套房，只是为了让女儿有一个成为职业钢琴家的机会。要当钢琴家，要当很著名的钢琴家，像郎朗那种。当时我在武汉音乐学院就是这么想的，不觉得自己家庭条件比别人差很多。我会知道差很多，但是我会觉得那又怎么样，我弹得比你好。你不觉得卖房是一件特别大的事情？家不在房子，家就是在一家人，只要我们一家人能在一起就好。卖房的话总有一天我会再买呀。当时的想法就是这样。对，当时的想法就是我总有一天会再买的。沈诗哲有着强大的自信，贫寒的家境让他更为坚韧和努力，也下定决定一定要改变现状。他顺利地考取了英国皇家音乐学院天才学校全额奖学金，开始了异国他乡的求学生涯。如果说不弹钢琴了，你还会做什么？没有如果，人生就是没有如果。就是从来没有想过，那个时候出国了，万一我成不了钢琴家呢？因为钢琴家这个东西还是挺虚无缥缈的一个东西。对，很难。就是可能10个人出去还不一定有一个能够成名。对对，肯定。那当时就没有想过自己的退路吗？就万一我要是成不了钢琴家，我该干嘛？还真没有，因为我就是觉得有给自己留退路不是一件好事。我觉得我人生中可能很多选择吧，不论是什么样的选择，我都没有给自己留任何的退路，包括我爸妈，我觉得都没有给自己留退路。我觉得反而是这种不留退路的这种拼劲儿，才让我走到了今天。在沈诗哲的求学过程中，几乎每一次选择都是孤注一掷的挑战，而唐红娟和沈澄清更是用常人难以理解的坚持，义无反顾地支持女儿。现在夫妻俩年近60，依旧打工维持生计。那么到底是什么让他们如此执着？在沈诗哲的艺术人生背后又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呢？20年来，唐红娟和沈澄清为了培养女儿付出了全部。他们做过保安、钟点工、街边摆小摊、卖过臭豆腐。他们甚至孤注一掷地卖房供女儿前往英国求学，目的就是希望女儿能够成为一名钢琴家。然而3年前，中国音乐家协会就透露，中国目前学习钢琴的人数已经超过3000万，其中成为职业钢琴家的更是屈指可数。而钢琴专业学习作为一项奢侈教育，更是让很多普通家庭望而却步。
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唐红娟和沈晨清会让女儿选择这样一条艺术之路？又是什么让他们坚持至今呢？我姐姐她不太喜欢别人靠近她，只有我爸妈靠近她。她比我大10岁、11岁吧，所以我很小很小，大概2、3岁的时候，她13、14岁，什么样，12、13岁，有那么一些不够，不像别的小孩子那么正常的地方。原来沈诗哲还有一个比她大了10几岁的姐姐，在15年前已经去世，而这个姐姐却是父母最为伤心的记忆。宫内窒息吧，然后就是生下来以后就是，6个月吧，就发现是，老瘫，老萎缩，走不点，是不就是，喷的是老，可是喊是妈妈，但我们就担心我是大橘子，就是背着全中国的跑，对对对，到河，河边那边啊，河北南面到广州。到处只想能够有些希望的，就做100%的努力，只想着最好。原来唐红娟之前还有一个女儿，由于宫内缺氧，这个孩子一出生便被确诊为脑瘫。为了治好这个孩子，她和丈夫沈成清四处寻医问药，无论亲朋好友如何劝说，她都没有放弃。别个到我屋里来，我也不想让看到我们个困境了，我也是蛮好讲的。无论是那时候我在医院里什么操作比赛啊，什么辩论比赛，我都要整个名字就好，因为我看到别个的得学的，像我是搞经济方法，到这个学台中啊，我想我像我是什么都不晓得，我是我娘都不晓得，都不晓得，我要抱着就站都站不稳。没有一个健康的孩子，让一向要强的唐红娟痛苦万分。在大女儿13岁的时候，她在众人的劝说下生下了小女儿沈诗哲，而从这个孩子一出生，她就寄托了全部的希望和期待。我的大妹子就是一个子弟的医学生，不晓得是，所以第二个的时候，我就把我的希望都寄托在她的身上，我也想她能够成为年年健康活泼，就是不比别人的孩子差。对，我后边还是想的，那时我就下岗噻。对我来说，即使坏事也是好事，有功有得有失噻。我一下班的，我就有时间陪她。白天就在家照顾大女儿，女儿就在幼儿园，然后等女儿回来以后，你要陪她去练琴。对，陪她练琴。就是等每天的生活都是被这两个女儿占据。是的。没有自己的时间。反正只时间搞点饭菜，没得这个没得什么。台北到哪里去玩搞了个，就没有，也没。从23岁生下大女儿，直至大女儿16岁时过世，唐红娟一直都在寻医问药，不曾放弃。而36岁的时候生下小女儿，唐红娟便倾其所有培养女儿成才。她的一生似乎都在为女儿而活，但唐红娟说，不后悔。要是培养她，要我觉得要是一种责任了。这父母的责任，不想让自己这种家庭这种条件阻碍女儿。对，我就不想我后悔，也不想她后悔。不是，就觉得她没学钢琴就是一般的普通的了。我要学钢琴的话，对她的事业方面就要好些了。就是，学了这个专业，学了这个特长，走钢琴家，对你来说，她以后的事业和现在的生活就是完全分开了的。你希望他摆脱现在的生活是吗？我也是想法，因为我屋里个条件噻，能够他能够改能够自己的努力来改善个这条件，就是也何乐而不为嘞。直到这个时候，我们才能够理解唐红娟的执着和坚持，能够体会这些年来她的艰难与不易。沉重的负担没有拖垮她，反而成为她不屈于命运的动力。虽然他没有给女儿提供物质上的富足，却教会女儿最为珍贵的精神。演奏会当天，沈诗哲早早来到长沙音乐厅开始彩排。就在沈诗哲准备音乐会时，唐红娟也在做着属于她的准备。阿姨，这是准备要洗把脸是吗？是的，反正等一下她就要。
去听他的音乐会了。哦，就是还要把自己打扮得漂亮一点是吗？也不是，这自然习惯了。那时候在武汉音乐学院，我们杂臭干子。我因为在这个杂臭干子反正自己不缺的，可能这些同学吧，他们这些学生觉得每次杂完臭干子晚上有音乐会吧，有音乐会我就去想听吧。每次一到音乐会，我女儿他们先去吧，一进了这门口，他们就说是谁你妈妈来了。我说怎么了？他们说闻了我这个身上有臭干子味，有杂的臭干子味。所以说现在就养成习惯，要去听音乐会之前，就一定要先把自己要收拾一下。对对对，换衣服洗个脸，就听他，现在都没啥臭干子了。提起之前的经历，唐红娟有些不好意思。尽管现在她已经不在街边摆摊，身上也早没有臭干子的味道。但长期养成的习惯还是让他悉心打扮，要以最美的状态出现在女儿音乐会上。阿姨，现在你是不是比女儿还紧张还激动啊？是的，我很高兴，很激动。对，心情看着这么多人啊，来看他的音乐会，心情蛮激动的。哦，就是看着场子都快坐满了，是吗？是的。您之前的担心就没有了吧？没有了。看到音乐会的上座率不错，这么多观众为了女儿而来，唐红娟一直忐忑不安的心，终于定了下来。音乐会持续了整整两个小时，而唐红娟就一直保持着这样的姿态，目不转睛盯着舞台中心的女儿，目光中包含着是一个含辛茹苦的母亲最大的欣慰和骄傲。就是从你学琴到现在，从没有想过一刻，哪怕一刻就想过我要放弃。没有，绝对没有，这个绝对没有。我觉得有对钢琴的喜欢，也同时也有一份责任感，就是我觉得它是我的事业。这份责任感是对爸妈的吗？对自己的，同时也是对爸妈的。苦尽甘来，因为他们现在要遇过些经济，要遇经济的事情的有噻，也要碰到经常要音乐会噻。所以蛮开心的，事业越来越好。事业越来越好，你也终于可以放下心。最终唐红娟说自己放心了，也要好好的休息了，从今往后要开始为自己生活了。而说这句话的时候，她已经58岁了。从23岁拥有第一个孩子时，她便将所有的精力和时间都给了女儿。为此，她放弃了自己的人生，开始了接受母亲这个身份带给她的改变。她说她不后悔，因为爱就是付出，是不求回报。正是因为她作为母亲的坚持，才有了女儿沈诗哲今日的成功。对于唐红娟来说，未来会越来越好。欢迎回到由段妈妈牛肉冠名播出的寻情记。那今天的寻情故事就给您讲到这儿了，感谢您的收看，欢迎您拨打辅仁阿胶寻情热线0731-848-0210，也欢迎您明天同一时间继续关注由段妈妈牛肉冠名播出的寻情记。